上期阿鲁可可合作打败只恶魔大蛇，结果被劫走的小松遇到一只更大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全叔。小松被一个人丢下，劫走小松的不丘盆很快就挂了。阿鲁这时倒是一点也不担心，来之前他给了小松一堆特制大炮，这个东西会发出超大的声音，动物的原始本能会对大声感到害怕。动画里阿鲁还不忘提醒记得戴耳塞，漫画则是直接忘记提醒。超级恶魔大蛇也没有给小松戴上去的机会，小松在最后关头拉响特制大炮，结果超级恶魔大蛇一点事情没有，而小松则被吓到心脏停止。听到声响之后，阿鲁和可可急忙赶过去。可可的占卜正确率为97%，他祈祷小松是那错误的3%。当他们赶到现场时，发现小松没事。小松说自己被一个巨人老爷爷救了。可可也发现小松的死相不见了。结合超级恶魔大蛇被精准点穴来看，小松遇到的应该是点穴大师次郎，也就是火车上戒酒的老人家。动画补充了次郎用点穴刺激肌肉的画面，超级恶魔大蛇轻松就被点穴麻痹。随后次郎开始救治小松，就当作是车上戒酒的回礼。他先用电击恢复了小松的心跳，再用深海医疗虾提取物修复了小松的骨膜，这相当于给了小松第二次人生。走之前次郎还提醒，好像有什么东西正在靠近洞窟沙滩，抓到豚鲸之后最好赶紧走。次郎被称为传说中的美食猎人，他的全套菜单可以称为梦幻套餐，捕猎等级按目前的剧情无法估计。阿鲁推测隐居多年的次郎此次前来，应该是为了那沁人心脾的鱼鳍酒。接着大家终于来到了洞窟沙滩，这里的浅滩非常清澈。入水后，阿鲁看到一条巨大豚鲸，但这其实是非常多的豚鲸聚合而成。这里动画漫画对豚鲸的解释不大一样，动画是说豚鲸以前长6米，进化后变小了，所以在产卵的时候会聚合在一起自我保护。漫画的解释为豚鲸原本就是6米，成年之后移至深海，由于水压关系才被压缩，同时原本鲜美的肉质也被浓缩，身体的老旧废物则被浓缩为毒袋。豚鲸的捕猎等级为29，指的是抓到没有毒化的豚鲸，它们稍微受到惊吓，毒袋就会破裂。另外，这里其实也侧面表达出，这个捕猎等级的意思是指难易度，不一定跟实力强弱有关系。要捕获豚鲸直接抓是不行的，可可使出一个技能消命，就是消除自己的存在感，并用特制点穴枪趁机麻痹豚鲸。阿鲁在看过一次之后立马就会了，他将自己的叉变形为刺。动画里阿鲁这一次是捕获成功的，漫画里则是差了一点点，毕竟要是那么容易的话，他们也不会1个小时才抓到10只。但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次郎抓了好几十条。接下来就是最关键的处理部分，一条豚鲸的市价约为1亿，成功去掉毒袋就可以变成5亿。可可在第一条失败之后就让小松来切，他失败是因为许久未战斗，手臂比较酸，误差1毫米都会导致处理失败，而且豚鲸已经产卵完回去了，所以小松所剩的机会并不多。可可从小松刀具保养的情况看出，小松有着作为厨师的坚持与实力。他随后开始指导小松，难点大概有以下几个：首先，豚鲸毒袋的位置每条都不一样，因此切的顺序也会跟着改变。其次，因为它是浓缩的肉质，切起来的手感还是很重的，在这样的情况下还需保持没有误差。好在小松刀工还是比较扎实的，切到最后一条时终于看到了希望。他小心翼翼地取出毒袋，完成之后，豚鲸闪耀出熠熠光辉。那些毒化的之后会拿给 IGO 做实验，成功的这一条当然是用来吃了。阿鲁一口就吃掉一堆生鱼片，这结合了尾鱼与河豚的完美口感，让人根本停不下来。再配上美味的鱼鳍酒，阿鲁浑身的疲劳都被驱散。看到阿鲁和小松开心的样子，可可有点怀念美食猎人的工作。此时有个类似食蚁兽的家伙从水里出现，他浑身散发着不祥的气息。一瞬间，可可和阿鲁全力备战，不过对方并没有想打的意思，他带着一堆豚鲸走了。阿鲁不敢相信，怎么会有人从1000米深的海里潜入这里？可可则表示那个家伙绝对不是生物。次郎这时早就离开了，那个家伙出来时顺便干掉洞口的强盗。蒂娜因为是原创角色不好动手，阿鲁他们出来之后，可可与大家道别。另一边 IGO 正在讨论紧急情况，那个像食蚁兽的家伙是美食会新的 GT 机器人。目前 IGO 的第458生物区都遭到了损坏，上一期第8生物区的红果实全被拿走，妖精巨猿几乎全灭。IGO 事务局长乌曼梅田打算召集美食4天王，其中被关起来的泽布拉会比较麻烦一点。几天之后，阿鲁收到新的任务，他在直升机上吃着自己特制的超长汉堡，上面还有小松和约翰内斯。从对话中我们可以得知：1. 阿鲁没有把豚鲸列入全套菜单，他认为深海里还有许多没吃过的食材。2. 这次捕猎的动物为利卡尔猛犸象，它体内有一块集合各种部位的美味于一体的宝石之肉。3. 目的地还是庭院，只不过是第1生物区。庭院是 IGO 生物区的别称，其中第1生物区最大，是个50万平方公里的孤岛，这里被称为美食庭院，里面有不少改良品种。虽然每年允许100万人参观，但 IGO 也没有办法完全掌握整个岛屿，